家华大师按摩椅，关爱脊椎健康，真声音由奥家华独家冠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奥家华真声音》。本节目由奥家华独家冠名，奥家华大师按摩椅，关爱您的脊椎健康。各位好，我是依依。第2季中国新歌声第1阶段的赛程正式落幕，连续的强人大战有没有让您觉得意犹未尽呢？接下来的幕后花絮更加精彩，一起来看。第2季中国新歌声第1阶段学员甄选顺利收官，在众多上台献唱的学员中，4大导师都收获到个性十足的学员，绝对是喜上眉梢。我怎么觉得杰伦你怎么像费玉清啊？完全就是那个综艺大咖那劲儿啊！带我飞，对不对？哎，怎么样？带我飞，我要飞得更高，飞得更高。我们恭喜刘欢老师。老子明天不上班，爽翻巴适得板。老子明天不上班，想咋懒我就咋懒。66666666666。伊森导师。掌声鼓励一下。现在心情怎么样？爽。那英老师真的是非常符合我觉得女性榜样的一个人物。陈奕迅老师我又很喜欢，因为他个性太好玩了，所以我想要跟他尝试有没有不一样的创作火花这样子。在他的这个战队里，希望能够有多变的感觉，就今天是这个风格，明天又是不一样的风格。我希望能够做一个全面的歌手。刘欢老师，我希望和你能够创作出新的我。能把心仪学员招至队内，导师自然偷着乐。而录制现场，学员们各种出人意料的表现，也仿佛时刻在现场上演一出欢乐颂。我来之前，我同学跟我就是闻一下那个周杰伦香不香？是不是很香？很香啊！看，来。哇，还得看看里边有没有蝴蝶飞出来。刘老师也很香。哇！你身上好香啊！或许是受了学员们的影响，看上去最德高望重的导师刘欢，也频频亮出了他的刘氏幽默。其实欢哥的俏皮话特别多，对，欢哥就是没有把握他到底什么时候那个，我们得接你的招。这里叫做慢热。哦，慢热，我是慢不热。舞台上尽管唇枪舌剑，一下了舞台便是完全不一样的画风。尤其是周杰伦、陈奕迅2大天王，没有王不见王的对峙，有的只是互补的和谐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不会确定。朋友比情人更懂得倾听我的弦外之音，我的有口无心，我离不开darling，更离不开你。请问周杰伦老师和陈奕迅老师，你们眼中的对方是一名怎样的导师？Eason 呢，有时候就是人来疯的。杰伦，他样子常都是好像私底下聊聊天，聊到家庭啊，你知道爸爸经啊，好不好？就算我们是最远的，我能看得到。虽然他眼睛小，他讲话也很直，也很直。从周杰伦出现以后，其实整个流行乐坛都已经完全是有一个新的里程碑。他表面上就是已经很多风格，因为你知道吗？他其实看不到他底，
因为他毕竟是一个巨星，巨星。为什么我抱你们没有？好听的来了，看一下。好，杰伦的不能说的秘密。哦，这个真的好，我杰伦，我最喜欢杰伦的歌。啊，这是什么？你说吧，很渐渐方向会走更远，又何必去改变？那么，面对陈奕迅老师的这份深情厚谊，周杰伦又该如何投桃报李呢？Eason 常常讲那些莫名其妙听不懂的笑话的时候，对这个不熟的音乐类型没有排斥，听起来就好像我是白痴啊。我就要当大家更理解一下哦，大家就懂了，因为他的思维路线有时候其实挺跳跃式的。真声音版标准普通话教材，1年级第1课。我喜欢这种玩声音的人，就是很爱玩，不是玩，很爱 play。看到那个才知道，原来我说那个玩，我喜欢玩，不要玩，第2课。但我觉得还不够傻，我觉得可以更傻一点，再歇斯底里一点。对，你现在是说够傻还是够傻？傻。哎呦。段友说他懂你的幽默，我也懂他的幽默，真的。你懂他？我懂他。欢迎回到奥家华真声音，本节目由奥家华独家冠名，奥家华大师按摩椅关爱您的脊椎健康。随着赛事的推进，今年新歌声推出的全新赛制“导师魔鬼6次方循环大逃杀”，下周一触即发。新歌声第2阶段环节名为“导师魔鬼6次方循环大逃杀”，请问各位导师，第一次听到这个名称是什么感觉？好像一段很长的老舍这样，是吗？好像一段很长的老舍这样。它是这么一个赛制，一头雾水。魔鬼6次方循环大逃杀，这个名字不知道谁想。魔鬼6次方，感觉很凶险。观众朋友，你有福。不过听起来蛮残忍，对不对？站，这也是麻烦事儿啊。是吗？魔鬼6次方，你被剃光头，留下最棒的强者。我当然是最厉害。嘘，低调。所谓导师魔鬼6次方大逃杀，指的是每一位导师都把自己的战队成员划分成3个小组，分别出战应对其他3名导师麾下的小组，进行总共6轮的比拼。每轮对战，获胜导师可以淘汰对方战队的1名学员，最终将有18名学员进入下一轮比赛。这一轮大逃杀不仅考验学员的实力，更要检验各位导师排兵布阵的谋略。这不，战役还未打响，烟雾弹已经在后台休息室弥漫开来。每个导师会派3个学员跟其他3个导师，3对3的厮杀，都会对得到。那这3个人就要先想好说，他们队上有谁，我是不是挑这3个去跟他？那另外留那个6个可能是会这样的意思。你太聪明了。但是有个问题，我不按常理出牌呢，我就不要跟你的那个风格的碰。这个也没得猜。对呀，反正你唱2对2还有的猜。都有可能剃光头。就是有可能。我3个都输了，我就没有学员。对，理论上是。太酷了，这是有史以来的。所以这个节目的未来的这种可看性的、那种玄妙的、那种命运感，也就是在于真的不知道。
导师们的这次秘密会议究竟是试探敌情，还是开诚布公？一切只等下周见分晓。抗议！在你后面，我们是你的脊椎，你老是这样长时间工作，我们很辛苦哎。看我的。 Ogawa 有4D 温感机芯，模拟大师手法，1.35米超长导轨，照顾你的每一块脊椎。谢谢你。Ogawa 御手温感大师椅。Ogawa 由快手 APP 举办的“人人都有新歌声”活动正在火热进行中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听听看网友们的精彩新歌声。我就像那一只林中的小鸟。 彼此眼前，就连说过了再见，也看不见你有些哀怨。换上一块眼前的色彩，忽然被掩盖，你的影子无情在身边徘徊。热爱歌唱的你，赶快行动起来吧！上快手 APP 中国新歌声专区，你就是下一个新歌声。 本期节目的精彩内容就先奉送到这里。参与浙江卫视中国蓝官方微博互动，将有机会获得由奥佳华提供的智能按摩椅至上椅1台。想要了解中国新歌声更多独家幕后花絮，下一周同一时间无缝锁定我们的节目。拜拜！收看奥佳华真声音，登录独家视频网络平台爱奇艺观看节目完整内容。登录微博参与中国新歌声互动，解锁你的专属新歌声 MV， 参与中国新歌声金曲打榜，新歌声微博金曲大碟由你决定。感谢浙江卫视官网蓝天下中国蓝 TV、新浪娱乐、腾讯娱乐、网易娱乐、凤凰娱乐、搜狐娱乐、Zaker 新闻客户端、今日头条360搜索航美集团。了解更多请资讯，还可以登录网易新闻客户端、新浪新闻客户端、凤凰新闻客户端。